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在爱马仕的所有配货中呢，我个人比较愿意配的呢，就是他们家的小皮具，然后像皮带、挂件，还有钱包，这些我都配过不少。但是其中我觉得最实用的还是钱包。爱马仕的钱包设计，有很多都是我比较喜欢的，而且在日常生活中我每天都要用，所以一配货选它简直是一举两得，一举两得。这些年呢，陆陆续续我也配过好几款了，今天就来跟大家展示一下我用的比较多的这几款钱包，以及每款的不同之处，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使用感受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吧。首先，第一款我要介绍的是我用过最多的钱包，就是这个 Kelly 的长夹，用的有点烂。我现在用的呢有这两只。一只呢是这只大象灰的一皮的，有很多朋友呢，已经应该是见过它了，在我之前的视频里有出现过多次，看上去呢已经是饱经沧桑啊，因为它真的是我经常用的一只。另外一只呢就是这只5P 蜥蜴皮的。这只呢是空的，所以今天就拿它来跟大家做一个展示。Kelly 钱包呢，我用的是最多的，是因为它具备我对钱包的所有的期望。首先，我很喜欢它的设计，这款钱包的包扣沿用了经典的 Kelly 的包扣。再打开看一看它的内部，还有一个可爱的小细节，就是拉链这里被设计成了mini 的爱马仕的锁头，这个设计也是只有 Kelly 钱包才有的。在爱马仕所有包款中，我最喜欢的就是 Kelly， 所以当时一看到这款钱包，我就知道它是我的本命钱包了。哎，女人嘛，就是很容易被一些设计的小细节所打动。另外呢，我也很喜欢这种一打开钱包，一眼就能看到我所有的卡、现金，然后和硬币的这种感觉，一目了然，看上去是很规整，非常的舒服。它的内容量呢也是非常的能装的，它一共有12个卡槽，还有2个隔层，可以放一些收据之类的。中间是装硬币的这个拉链袋，两边放钞票的空间也是非常大的。我自己正在用的这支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把12个卡槽全部装满之后，再塞进像这样差不多100张钞票左右，然后再扣上，这样完全是没有问题的。毕竟我生活在日本嘛，就是不太使用电子支付，出门呢还是需要带现金，然后带一堆卡，所以这样的一个钱包真的是非常的实用。那很多在国内的朋友呢，不太使用现金的情况下也是没关系，就算不放现金，也可以把手机放进去。所以很多人其实喜欢把它一包两用，不仅可以当钱包，还可以直接当手包，装着钱、卡、手机就可以直接出门了。那 Kelly 钱包的价格呢？一皮的话大概是48万日币左右，折合人民币是27000人民币左右，价格确实是不低。但大家购买前建议也别期望过高，因为它也不是完美的。比如它的这个包扣啊，我就觉得存在2个问题。第一，每次打开然后再关上，我觉得还是有一点麻烦的，虽然开一下吧，也用不了这个3-5秒，但毕竟我经常喜欢背的包呢，也是 Kelly 的款式，所以你想啊，每次打开 Kelly 包，然后掏出 Kelly 钱包，再打开钱包，这个过程，哎呀，付个钱真的是特别考验你的耐心，所以我一般都不会扣这两边的这个就是钱包的这个包带，就是可以稍微省一点事儿。但是用了2-3年呢之后呢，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，有一点尴尬，有点像拨浪鼓的这种感觉。那这个包扣呢，除了扣起来比较麻烦之外呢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里是凸起来的嘛，所以如果放在包里边被压挤到了，就很可能会让它变形。像蜥蜴皮的这只呢，你看就能看出来了，不知道怎么的，就是这个地方是给它压的，能看到吗？是有一点往下，有一点弯的。所以大家如果建议它包扣的设计的话，那建议还是要慎重入手这款钱包。
那么 Kelly 钱包呢也有出过短款的，短款跟长款的包扣都是一样的 Kelly 包扣，但里面的构造不同，短夹呢是3折叠式的。中间呢是硬币袋，然后侧面有5个卡槽和1个收据的隔层，纸票是放在最后边的那个夹层里。这种格局呢非常分散的钱包呢，我就不是很喜欢，感觉一打开就是很混乱，然后东一个西一个的，所以我没有入手 Kelly 的短款。短款的钱包呢，我入手了这只康康的。康康的短款，就是这种。一目了然的，有点就是这种一目了然的敞开式的，就是放点零钱，然后再放几张卡，然后适合简单出行的时候用它。它的内部呢有2个卡槽和1个票据的隔层，但是它最好的地方是它还有一个这个外侧。你看到吗？有一个这个外侧的隔层，这里我可以放一些我平时使用频率最高的这种卡，就是会放在最外层。所以在休息日里不用背那么多的卡和现金的话，用这款康康的短夹就非常的方便了。我的这一支呢是鸵鸟皮的，会比普皮稍微贵一些。如果像是一皮的话呢，一支康康短夹的大约是41万日币左右，折合人民币23000人民币左右。当然了，康康也是有长款的，康康长款跟 Kelly 的长款内部构造是一样的，都是12格卡槽的设计，但是它的长度还要更长一些，而且我觉得它的大包扣配上这个庞大的体型，就显得这个钱包有点很粗犷，就是不太像钱包了，反而更像一个手包，所以我是没有买过它的，感觉它的人气一直也不是说特别的高。后来马氏又出了康康土购和 Kelly 土购，也就是在他们长款的外形上再加上了一个可以拆卸的，就是肩带，可以作为钱包、手包、挎包1包3用，所以土购款的人气度是非常高的。这个系列比普通长款的内部卡槽少了很多。长款的卡槽都是12格的，但是康康土购的卡槽呢只有6格，而且 Kelly 土购的卡槽呢只有4格。康康土购有一个最好的设计就是，它后面有一个外部的隔层，所以可以把手机放在里面，拿来拿去的就非常的方便。我个人认为土购这个款式是比较适合旅游的时候用的，就是它能放得进护照和手机，所以可以作为登机的钱包，到达目的地之后，再扣上肩带，就可以把它当做斜挎包背着出门了。这样的话呢，就不需要多带一个挎包了。但是它毕竟还是不如常规的斜挎包有那么大的容量，不能同时放进去像钥匙啊、粉饼啦这类随身携带的小东西。对于我来说呢，就是没有太大的实用性。而且像 Kelly 土购，无非就是在 Kelly 长夹的基础上加了一条肩带，但是同样的，一皮的价格却比 Kelly 长夹高出了9万日币，也就是大概高出了5000人民币左右这个样子。所以多花5000人民币，然后卡槽还少了，只多了一条肩带，那我还是不太愿意买的，所以我自己就没有土购这一款。如果实在是要买的话，我应该也会选择买康康款的土购，因为它卡槽更多，而且后面能放手机的隔层，作为斜挎包的话，感觉实用性会更大一些。康康的土购款价格还更高，一皮的话大约是71万日币，人民币差不多4万人民币左右，所以拿来做钱包就不是特别划算了，真的是拿来当斜挎包用才值回票价。那要说我们国内人气度最高的爱马仕钱包，我觉得呢，一个是这个我在用的这个 Kelly 款的钱包，然后另一个呢就是这个贝昂款，贝昂也是有长夹和短夹的。这款呢最大的特点就是相对来说比较轻薄一些。设计非常的简单，这个包扣呢是非常轻松的就可以打开，是这种拔出来的，然后插回去的这种设计。很多朋友呢会担心这样插来插去的话，这个就是
皮质的这个最顶尖的这个部分会不会裂开，这个确实是有可能的。我的这只呢，目前还没有裂开，但是我有看到过身边的几个朋友的钱包，这个部分开裂的情况还是挺明显的。即使是最坚韧的一皮，也是一样会裂开的。所以开关的时候呢，最好不要太暴力了。再打开看看里面，它的卡槽只有5个格，另外还有2个票据隔层，然后这里呢是装钞票的，和拉链的这个部分是装硬币的硬币袋儿。但是由于它整体厚度是比较薄嘛，所以不太适合放太多的钞票和硬币，否则扣起来的话就会非常的难看。但是如果在国内不需要带特别多的现金和卡的情况下，这样作为日常使用就足够用啦。像我回国的时候呢，也比较喜欢用这一款。然后短款的呢，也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它内部的构造呢跟长款是一样的，只不过短一些。但是它有一个最大的缺点，就是卡槽这里边的这个距离太短了。拿这个长款的大家比较一下，就是这个部分的间距非常短，然后间距短的话呢，最大的问题就是卡塞得太挤了，然后就是很难把它拔出来，很难把它抠出来。所以我一般要用的话呢，就只放2张卡在这边，就是更轻松更好拿一些。所以这样的短款对于我来说应该算是很不实用的一只吧。我的长款呢也是只有1皮的。价格呢是36万日币，大概2万人民币左右这个样子。然后这个短款的呢是山羊皮的，但是如果同样一只1皮的短款的话呢，价格就是30万日币左右，大约17000人民币左右，所以只比长款便宜3000人民币左右。那我本人觉得长款，这只会更划算一些，更实用一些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一只是我心中最实用的爱马仕钱包，就是这款西路库印。那我买过的爱马仕的第一只钱包呢，也是它，用了差不多1年多不到2年那个样子。就是后来的话，就真的是这个拉链也掉了，然后里边也都用烂了，然后我才换了。后来才换了 Kelly 长款的钱包。那我手上的这一只呢，是火烈鸟粉色的1皮的一只。首先来看一看它的拉链设计，真的是这个3面包围，真的是简直就是脑门上刻着“安全方便”4个大字。我觉得这世界上应该没有什么包扣比拉链更好用了吧。再看看里面，你发现了吗？就是它最大的设计的亮点，就是它的内衬用的是爱马仕丝巾做的内衬，很有质感，很有艺术气息，有没有？哎，你看我又被爱马仕的细节打动了。而且这个丝巾的内衬，最好的一点呢，就是它比皮革要松一些，所以卡槽这里是非常容易把卡这样拔出来的、抽出来的。它的内部结构也跟 Kelly 长夹差不多，一共有12个卡槽和2个隔层，中间的这个拉链呢是可以放硬币的，然后这个两边呢也可以放很多的钞票，也可以放得下护照和手机。所以这个呢，我可以直接当做登机钱包来使用，这样拉链一拉，手机、护照、钱全锁在里面了，真的是太安心了。这款1皮的价格呢，大约是16万日币左右，折合人民币9000元，简直就是爱马仕的良心价。所以当时我第一款入这个钱包，也是因为它首先是除了它本身的这个包的外形以外呢，价钱也非常非常的吸引我，觉得花1万块人民币以内拿一个爱马仕的钱包，能拥有一只，心理状态你懂吧，特别牛逼。然后呢，这个价格送礼呢也是非常好的，很多年轻人呢和妈妈辈也都会喜欢这一款。真要说它有什么缺点的话，那可能就是有2点。那第一点呢，就是我刚才给大家看过的，它里边毕竟是这个丝绸的材质，所以如果你经常会放一些钞票的情况下呢，就会把里边搞得脏兮兮的，而且还不太好清理。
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我用它用的就是还不是很多。那第二点呢，就是它外表长得怎么讲，还不是特别不是一眼就能看出来它是爱马仕，毕竟它不像 Kelly 和康康那样有标志性的包扣设计。虽然它的丝巾内衬呢有爱马仕的特色，但是如果你想要一眼就能看出来它是爱马仕钱包的话，就还是推荐首选 Kelly 和康康款吧。接下来这款呢是 Dogo， 可以看出来跟这个 Kelly 长款钱包比的话呢，它的尺寸还是蛮大的。当时买它的时候，我也是打了自己小算盘的，因为这个设计呢就比较怎么讲，比较中性化，所以我想着要是觉得太大了，实在不好用的话呢，我就把它丢给我老公用了。但是没想到这款钱包旅行的时候真的是太方便了，所以我老公最终也没捞着这个便宜。因为旅行的话呢，钱包里一般要塞很多的外币啊，然后还有护照啊、收据啊，以及像电车券那一类就是票据，所以像容量大又方便拿东西的款式实在是太合适了。打开里边看一下。首先它这个外侧有2个卡槽，可以把最常用的信用卡放在这里边。里边呢还有一个可以抽出来的这个内袋，这个内袋里边呢可以放零钱。外侧的2个小隔层也是可以放经常要用的卡，或者是要替换的手机卡那些。这个内袋是可以单独拿出来，就是装一些零钱，携带是非常方便的。这款钱包比较常见的呢是 Togo 皮的，我这款呢也是 Togo 皮的，价格是27万多一点日币，人民币的话大概是15000左右这个样子。相比这个喜力 Queen 要贵6000人民币左右这个样子，但是它确实在旅途中呢发挥很大的作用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买的还是值得的。那唯一的缺点就是因为它太大了，内部的结构呢，我觉得不太适合日常使用，所以如果不太需要旅行的朋友的话，我不太推荐买它。那么钱包到底选什么皮质最好呢？我买过的有这种像薏皮的，然后还有 Togo 皮的，然后还有山羊皮的，稀有皮呢也有这种蜥蜴皮的。另外以前我也有买过 S 皮的，还有 Abakala 皮的。其中我最推荐的呢还是薏皮的，就用成这个样子了，薏皮的。毕竟钱包是你经常要掏来掏去的嘛，而且它和其他的像口红呀、化妆品之类的放在包包里边是很容易打架的，容易产生磨损。再加上像我还特别喜欢就是基本都是在做美甲的，每次打开像康康和 Kelly 这样的包扣都有可能会刮到皮质，所以对于我来说，最理想的皮质肯定还是最耐用的薏皮的。但是薏皮用久了，就是油边一样可能会就是被磨掉。像贝漾这种经常两边皮对磨的款式的话，也会出现局部的磨掉色的情况，所以薏皮也不是完美的。那如果你在追求耐磨的同时，想要它显色更美的情况下，那也可以选择 Abakala 皮和山羊皮。很多朋友也喜欢 S 皮的钱包，因为它手感非常的光滑，色泽感非常的强。但是我之前一期视频有说过，就是我用的 S 皮的钱包的时候，我觉得还是比较容易产生划痕的，所以如果放在包里边的话，还得专门给钱包再套一个袋子才敢直接放，就是非常的麻烦。反正我买钱包的话呢，我是不太会选择 S 皮的。至于特殊皮这种，都还是比较耐用的，只不过价格会高很多。钱包毕竟是一个消耗品嘛，所以购买的话还是看你个人的喜好了。好了，不知道你会选择哪一款钱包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记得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